青山绿水环绕，一方风土一方人，这里始终坚持保有地方的独一无二。石碇早期的发展是以西街为主，因为那个时候我们有淡南古道，那淡南古道其实它就是一个茶道，那因为后来茶叶的时代没落了之后，我们就开始有了采矿业，那采矿业之后所有的商业模式就是完全都是移到东街。为了让房子的面积扩大，所以每个人就会把他们的房子往河床的方向去延伸，那延伸出河床的地方呢，它就是悬空的嘛，那悬空了之后，他们就会从河底下去做一个柱子去支撑那个房子，就是支撑的那个东西叫吊脚楼，那个也是我们东街房子唯一的地基。大家把房子这样子盖起来之后呢，就没有人可以有地方可以走路了，所以每个人呢，家家户户就在自己的门口就是挖一个洞，然后把那个洞串起来，那洞串起来就是我们现在走的不见天街。成立石碇达人所之后，我们也用鳄鱼来当石碇商圈的意象，帮石碇的30个店家画了他们30只属于他们店家特色的鳄鱼。对，那我们也希望借由这只鳄鱼可以推广石碇。我家原本是种茶的啦，那时候采小时候都帮忙采茶。那觉得种茶蛮辛苦的，所以刚好邻居有在做面线，国中毕业后就去学。我学会了，其实有出去外面工作了1年多的时间。那我就回来跟我的以前的师傅聊天，那聊天那时候，他就觉得说，那我会做面线，他觉得说，那我应该回到家乡来做面线。那时候才发现说，哎，原来这种手工面线，它是有很多客人，他们是很喜欢看这样子的一个画面，那我就觉得说，我们的面线很将变成一个石碇的特色之一。我们如果想要把这个手工面线分享给更多人的话，接触到更多的客群的话，那可能就是想要把它变成一个可以让人家来这边来石碇餐上，可以直接来这边参观，那甚至可以自己参与这个体验。这个四洛村庄它早年的故事是这样，就是还没有水库形成以前，它早年的时候是一条溪啊，北势溪。那因为民国68年的时候觉得需要提供更多的民生用水的需求，所以那时候就开始了新建翡翠水库。那早年居住在这个我们水库下方的居民，他就被迫要来做迁村。那我们现在看到的地方的下方就是以前早年的时候我们这个村庄的行政机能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点。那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区块的部分就是千岛湖里面的一个景点叫失落的村庄。我们石碇这个乡下的地方其实它是一个好山好水，那当然在彼此大家都互相的认识，所以是充满了人情味的一个地方。那我想来到这个地方，感受到我们在地自己土地的那个浓厚的情感。石碇有很多特色的店家，那很值得走进来，那慢慢发掘里面各自不同的小故事。我们也是希望每个来到石碇的人是来感受石碇人在地的生活，发现新石碇，执人坚持守护在地独一无二。